正画八处事，作者杜甫。人生不相见，当如心有伤。今夕又何夕，共处定烛光。少壮年纪时，鬢发各已苍。访旧半为鬼，惊呼热重重。焉知20载，中上君主动。惜别君未婚，儿女复相逢。怡然敬父职，问我来何方？问答哀未已，驱儿乐州中。夜午剪春鼓，新炊干风凉。渚清会面难，一句泪湿裳。湿裳亦不醉，甘主故意重。明日隔山岳，世事两茫茫。